好，两边开始引燃哦。我们这一次就是有参考一些其他厂商在针对电动车，还有现在电动装一些要灭火的一个消防车的一些设备，然后再做一些探讨。那刚好有台湾有新进的一些设备，然后来做一个演练。这场模拟电动车锂电池起火的灭火试验演练，在基隆市消防局举行。透过实地演练来了解由台湾厂商自行研发的泡沫灭火功效。这次演练也特别邀请到正好来台湾宣传形象阅历的澳洲消防员，共同观摩体验。那刚好就恰逢澳洲的澳大利亚昆士兰的这个澳洲的消防人员来台湾做一个交流，那我们就请他过来一同来观摩这样不同的设备，然后来做一个不同的一个观摩交流的一个感觉。对，因为会有复燃的一种情形发生，那我们现在就在试验说这样的不同的系统，它对复燃还有刚开始压制火势的效果，还有它的使用的用水量跟用的泡沫量到底差异性在哪。那澳洲他们也很有兴趣所以让他们试试看他们后坐力的不同，然后还有持用的一些装备的不同。因为在后坐力的部分之中，我们要拿着苗子去移动，因为后坐力很强，苗子又很重，你要去移动就其实是不好移动，所以我们尽量以轻便然后灭火效率高的一种这种设备，先进的设备，然后做一个考量采购。他们都觉得很厉害，但是因为我是专业的消防员，所以还是要问他们觉得可不可以引进澳洲。对，但是看起来就那个水量当然是烧很多，然后那些泡沫也烧了很多，所以看起来是非常不错。他们当然每个人都想要多学习啊，对不对？要看到一些不一样的东西，不一定就是澳洲东西都是最好的，有可能台湾的东西也是最好的。所以如果做这样子的交流，当然可以学到更多。对，那灭火毯的话，它一分钟烧三辆车了，你怎么盖？在中国大陆是每天都烧近十几辆，而且地下室整个烧，那你怎么办？所以说你必须在灭火，必须第一时间就能消烟，所以我们用很少的水。我们今天这辆车子射程可以到18米，我们只可以每分钟才用到的75升到70升水。那泡沫呢？一吨水只用4公斤。那原因在哪里？因为我们附带的很更深层的这一个什么呢？一个在设备上的技术。因为锂电池容易复燃，对消防人员救灾有很大的危害，因此透过试验演练与交流来持续优化锂电池的灭火方式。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